依次跟你讲明白液压系统组成、工作原理及作用。液压系统是由液压缸、液压泵、油箱、电机、溢流阀、电磁换向阀、节流阀、过滤器以及各种附件构成。工作原理：电机带动液压泵从油箱吸油，液压泵把电动机的机械能转换为液体的压力能，通过液压缸运动推动各种液压机械做工。在实际工作中，电机是给液压泵提供动力、机械能的装置，油泵是从油箱中吸油，通过转换输送液压油给液压缸做工。溢流阀主要是为了防止液压缸因压力过大爆缸，当油缸压力过大，液压油会从溢流阀流出。电磁换向阀为了让液压系统来回往复运动。节流阀为了节流调速，减少回流冲击力。过滤器为了过滤液压系统中出现各种